给那些漏风的小棉袄。No！你咋不像我呢？你是我姑娘，你能不像我吗？那你像我奶吗？那我闭眼像你奶呀。你奶是我妈，我能不像她吗？那你说我像谁吗？你像谁呀？我像不像你妈？哎呦我的妈！喜不喜欢爸爸？喜欢爸爸。爱不爱爸爸？爱爸爸。真的还是假的？假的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，哭啥呢？我就一感冒，死不了啊！我知道，那万一呢？滚！哎呦我的妈！你说将来有一天你长大了，爸爸老了，头发白了，牙齿也掉光，怎么办呢？养你呗。那你割啥呀？打工挣钱，给你花。那你要挣不了钱呢？把我所有好吃的都给你，我打死你事儿。那你要连一口吃的都没有呢？饿死你就得了，这么磨叽，整的我都心疼了。给爸爸一个行不？为什么呀？为什么要给我买近一点呀？如果我想起来，我就挖出来看看。什么？你说什么？你再给我说一遍。造孽！爸爸，我昨天晚上做了一个梦。梦见啥了？梦见我当妈妈了。那就是我要当姥爷了呗。天天长大，去看看这世界的繁华。你在梦里是我儿子。有不遗憾是把我伤了的，我要见阳光。